红皮，你戴罪立功，赐饮一顿。雕鼠，你替天行道，耳朵拿去。黄眉，你重振脊骨，鼻子收好。白眼，你忍辱负重，舌头留下。牛魔。 到家了，这一辈子就没选对过一次。什么时候就？什么时候？牛哥。 省心力气，咱们还要杀上天去擒那玉帝老儿。此子看着像是天兵头领，牛哥，你帮我殿后，我去会他一回。 我知你不情愿，可我又何尝不是勉强？那孩子是他们逼我吃了子母河的水，劫富而生。若无那只猴子，我们本可当这一切从未发生。你我从此两地分居，各自清静。老匹夫！ 你早知我身世，为何还愿做他们的狗？孩儿本不想与你恩断义绝，你若还念一丝骨肉情分，就该把那东西交付于我，放我回去给同父报仇。 大王，这把扇子送与那猢狲。 叫他退兵去吧！五弟，我教训了你儿，我送人了。今日你婆娘那柄扇子，我也要定了。任师傅修正过。 只有这条路是留给我们走的，长兄还不明白吗？猴哥，那老牛的小娘子也被我一耙处死了。拨开一看，原来是个玉面狸精。 我，我可以做，别笑我，笑我，请你眼神。
攒了功德，入了仙班，他们就会放过我，也会放过你们。原来我这样的人，只怕独自活着便是罪过。长兄，照顾好妻儿，我死后花的东西碰不得。